后，他望着犹如惊弓之鸟的残兵败将，又看了看残缺不全的战舰，杰本安之想了很久也没想通，到底是什么样的新式武器才能做到如此大的杀伤力？为了得到有效情报，于是他派出金信化身为讨饭的僧人，渗透到朝鲜水军的驻扎地，同时还从其他两地到来精锐水师，商量破敌之计。不仅如此，他还以整个朝鲜南部的功劳换取陆军第6军团的支援，只要拒歼李舜臣的水军，到时候他们就可以逆流而上，把舰队直接开进天津、青岛、江苏等地，说不定还可以迎来御驾亲征。比起明朝的万里河山，小小的朝鲜根本就不值一提了。不久后，日本派去的密探隐藏在朝鲜的训练场附近，记录下了李舜臣的最新排兵布阵，并且于当天晚上潜入水军大营，盗窃走了龟甲船的设计图。可恶的倭寇还顺带一把火烧了沿岸所有日军监狱。经过这么一闹，朝鲜基本失去了所有优势，自己的排兵布阵不仅让日军知道了，就连龟甲船的弱点也